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呢，就是马来西亚香火非常鼎盛的报佛寺。那当初呢，其实这里面的主神呢、啊，并不是我们要来拜的这尊报佛，而是里面有一尊小的神佛。那有一次有一个人呢，就是马来西亚当地的人，因为来求名牌呢，就偷偷把那尊小佛给抱走了。结果抱到路上的时候，没有想到在一半的时候竟然抱不动，就还是把它丢在路边。但是呢，他却求得了名牌，就因为这件事情，所以让这整个报佛寺呢香火非常非常鼎盛。大家要知道，来这边可以求财，可以求任何的事情，然后这个报佛都会答应你。那我们也要是在进去之前呢，我们要先准备一些东西，就是要先上个香，然后让这边的报佛知道说我是来自于哪里，然后我叫什么名字，然后我几岁，然后我想要求什么样的事情，而且呢，我手上拿这个小红包，你知道是什么吗？铝箔，对，是金箔。金箔叫他们叫 gold leaf， 就是这个金箔是要贴在，就是那个报佛的身上的。那听说呢，要求财就要大斗仔，然后求什么小孩就要大巴豆，大巴豆、嗯。对，那所以呢，我想基本上我们应该都是求财吧。那等一下进去的时候就来试试看好了。那我们先点个香。庄严肃穆的报佛寺香火鼎盛，前来求愿的信众络绎不绝，更有结满香火钱的许愿树以供人求得平安。满桌的贡品代表了信众的虔诚，报佛的灵验远近驰名，寺中高僧金身还都是从泰国远渡重洋而来的，作画的高僧仿佛振作四方的护法，让寺中更加庄严肃穆。此外，寺庙大厅的天花板布满了密密麻麻的红细绳，这可是所谓的结界，不但防止邪魔靠近，还能达到净身的效果呢。由于报佛寺内神佛众多，尖兵们拿着香沿途祭拜，十分虔诚。而七寸报佛的魅力究竟有多厉害，能吸引香客一探神机呢？在焚香许过愿望之后，尖兵们终于登堂入室，要亲身体验报佛的特殊力量了。现在也请各位好奇的观众朋友一起感受这份惊奇吧。我现在已经站在这个报佛寺里面这个报佛的前面，那我现在呢就是要抱起这尊佛。那听说呢这边的这尊佛它叫做普渊，那如果我们要求一些愿望，他要答应的话，跟台湾很不一样，我们台湾的神明呢是我们用宝贵的方式就问他说愿不愿允诺我们的愿望，可是呢这边的这个报佛普渊它很特别，你只要把这个金箔贴在他的身上，然后呢听说用水，我现在就示范一次好了，喷在把那个水喷在他的身上。那现在这我们要求一个愿望，那在这边呢我就先说明一下，我许了一个愿望之后呢，我要说普约普约普约，麻烦你能不能答应我是谁谁谁，然后叫什么名字几岁，那请你答应我这个愿望，如果可以的话，请你第一次让我把这尊神可以抱得起来，然后第二次如果他允诺我可以抱起来，第二次呢就我就希望他能够让我这个，就是说如果要答应我的话，就这个神像就不要让我抱起来。好，那我就试试看。好，我现在已经把我愿望许好了，那我请这个普约这个神呢能够让我知道。我好紧张哦，还是蛮重的。好，谢谢。第二次 Amy 的愿望会得到普约的应诺吗？小金佛的神奇力量如何能让众人心服口服呢？各位观众请静待以下结果。哎，等一下，真的耶， Oh my god， 我没有装，真的天，谢谢普约，谢谢普约，好感动，好神奇哦，这张神真的太神奇了，谢谢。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收看鬼话连篇，我是焦志芳，我是李冠仪。刚才我们看到影片当中，就是我们的外景队前往了马来西亚，到了一个非常有名当地的报佛寺去拍摄了一段外景，对不对？到底你在这个影片当中形容的，我不是听得很明白，你说两次都可以把这个佛抱起来，你的愿望就成了。不是，他们的方式就是说，因为那尊佛呢，它其实是那种用金身打造的嘛。那如果说你第一次要那个，就是你的愿望可以实现，普约这尊神他愿意答应你的话，你就可以把它拿起来。那第二次？那第二次就是麻烦你，如果你要答应我完成我的愿望，
不要拿起来，第一个是可以拿，第二个是拿不起来，拿不动。哦，我以为是连拿两次都成功表示可以，原来是第一次可以，第二次要拿不起来，对对，才可以。嗯嗯，太平，这次我们要去的地方是什么样子的一个地方？其实我们呢，刚才在庙里面呢，看到那个天花板缠了一些线，有没有？嗯，在那个报佛寺里面有一些结界。那么在台湾呢，其实有一个很可怕的地方，它几乎呢像是诅咒的一般呢，在外围呢跟被隔绝似的，就中间的整个废弃掉形成了一个鬼村，而且呢唯一一条道路呢甚至被竹子这样子层层给挡住起来了。我们今天去的这个鬼村里面呢，其实曾经发生过这个醉汉啊，流浪汉啊，在里面盘踞，结果因为有一次呢喝醉酒了，竟然呢就拿那个破酒瓶就互砍，就最惨的是呢，尸体在好几天后被发现了。从此之后呢，这个地方的诅咒呢是越来越形成，越来越没有人敢靠近。这边我们没有去过，整个村子啊，整个村子中，你知道吗？在我们台湾的鬼村，而且很大哦，大到就是你会不知道说你要挑哪一间房子进去，而且全部都是那个洋人住的房子。台湾竟然也有这种地方，鬼村哦，对啊。因为呢，这个地方非常的凶，所以呢，鬼村只是大家邻里之间的口耳相传，一直不被大家知道。但是经过我们制作单位得到这样的讯息之后呢，特别派小饼带着观众朋友们到当地去看看一下。怀文，这一集看完之后一定会应了你那句广告词，很舒服。赶快来看看今天超短任务的鬼村禁地。原以没有人烟进驻的废弃村落，早期更因为流浪汉的血腥事件，成为附近居民口中的鬼村。入夜后鬼魅逃窜不断，俨然形成一个生人止步的禁地。当年新兴的村落为什么没有人愿意居住？又为什么没有政府单位或建商愿意收购使用呢？是风水上独特的巨阴磁场吗？让小饼带领超胆观众一同揭开这个禁地的神秘吧。由于先前听到不少有关当地惊悚的传闻，加上现场几度袭来的寒气，更让人倍觉毛骨悚然。外景队更是才一抵达就陆陆续续发生状况，不但拍摄用的大机器失灵，超胆观众也出现了反常的打嗝现象。观众，现在我们在做这个行前的这个感应的这个访问的时候呢，突然在这个方向传出一个很剧烈的声响，而这个方向刚好那边呢有一个铁皮屋，都有听到吗？很强烈的声音，很大声，很大声。我想今天一定会非常恐怖。让自己的那个，等于是说通灵的能力等级在提升，然后也等于算是一种那种胆识测试吧，因为我目前还在学武术嘛。OK， 那等于是说算个做个示范吧，是要给我那些学员，就是说不可以怕黑，要克服怕黑的恐惧啊。Okay. 所以以后我会带他们夜训。好好好。我是绝对相信有鬼神之说了。嗯，啊，今天我抱着一颗虔诚的心来与此地的灵界朋友做感应与接触，就这样了，谢谢。那你有没有接触过一些不可思议的灵异事件呢？那就是没有，没有，没有。那你来参加我们超胆任务的目的，就是要来感应看看。我想要有一个这辈子最难忘的经验。嗯，你们好奇吧？对啊，好奇，然后就来看看。好，然后我小姑说你很帅，所以来看一下。好，谢谢。各位观众，今天我们超凡任务来到一个地方，这个地方是台湾真的非常少见的一个鬼村哦，整个一大片呢都荒废掉了。我们从这个门口来，我们让观众看一下，从这个门口就可以发现，它入口呢竟然被这个竹子呢很奇怪这样子画给挡住了，而且呢这竹子破裂的情况感觉好像里面有什么东西呼之欲出要这样冲出来。我们今天就是要带这个超凡观众还有各位观众朋友们一起来看看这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好，来，我们先一个一个进去，男生走最后面保护女生哦。鬼村的灵动力量真的会如邻近居民所言般强烈吗？彩信阻隔阴阳两地的竹界，外景队正式进入了禁地。进来之后呢，才发现这个地方还真是非常恐怖的大哦。你看整个这个房子呢，在这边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树已经整个把它盖住了，快看不到这个房子本来的样子了。然后说到这个鬼村，我倒是真的要来看一下真正鬼村的样子。 Oh my god, oh my god, 我们可以看一下那边整片都是屋子，然后都是被这个草呢给包住了。那都还是屋子吗？他们的窗帘简直就成了这些植物了。等一下，有没有人听到那边有什么声音？叠加叠加，很多蚊子哦，小心自己的脚边，因为真的很有可能有那个蛇。这整片呢都已经废弃掉，而且呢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其实呢在这里呢曾经有很多流浪汉来这边住，而且呢只要住在这边附近的居民都知道流浪汉常在这边闹事。可是这些流浪汉呢最后发生一些恐怖的事情，因为他们喝酒闹事呢竟然拿酒瓶互殴，有几个流浪汉死在这边了。最恐怖的事情，他们尸体呢是在几天后被发现，而且已经腐烂发臭。当地的居民来这边夜游啊，来这边玩的时候呢，有时候竟然看到他们出现。所以我们今天呢来看看这些人到底是什么。我们要从这边进去吗？ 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草哦已经这样子掩盖住我们的路了。我们要过去那边的房子呢其实应该也很难，树的后面其实都还有房子。这一大片不知道是干嘛的，好嘞，重点都是被丢在这边。这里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其实呢根据这个我们附近的居民来说，他们说他们除了不敢在晚上不敢上来这边之外呢，他们其实啊在台湾曾经发生过一个恐怖的天然灾害之后呢，这边聚集的那些怨灵啊听说就更多了。那边等一下这个会割人呢，小心这样黏着我。sorry, 好痛哦。我们就闯进的屋子里面来。那这屋子这边呢感觉还像是一个人。等一下，有喷血，你们过来看，你们看。暗夜里墙壁上斑驳的人形已经十分诡异了，没想到更留有像当年血斗过的痕迹。这会是案发的第一现场吗？因为我们刚才呢在看啊，觉得很莫名其妙，就是这片啊脱落的漆真的很像是一个人形，而且侧脸，但是啊走近看才发现，哎，这里有血迹耶，而且你看是喷洒上去的。然后这些桌子该不会就是那些奇怪流浪汉搬过来的吧？你看，那个墙上，这怎样？青筋，这墙不青筋浮现是不是？从这边延伸出来的，不知道。而且呢，这个地方因为被人家遗忘荒废已经太久太久了，没有血迹，只有那一面墙，这边有血迹。天哪，这个是出事地点吗？我这个很痛，对不对？特好痛，小心！哇，这里，来走出来！怎么会有小学生的东西在这里呢？好奇怪，那是什么？看不出来。其实这样的屋子呢非常多间哦，这里整个一个是社区的样子，一间都没卖出去，然后整个都荒废掉了，到底是为什么？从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地板。这地板你看，其实这个建筑一定是相当久远，现在也没有人铺这种地板了。所以它的岩板，什么声音？什么声音？杨嫂，什么声音？有东西碰撞的声音。有东西碰撞声音。木头撞那个墙壁。来，我们小心一个一个走出去。好了，我们找到二楼的方向，我们进来看一下。这个应该是没有政府机关来拆掉它，然后它自己倒塌下来的。因为其实这边曾经发生过一个很重大的这个灾难哦，所以你看，我们可以看到屋顶倒塌的样子，这里还可以看到那个残破的瓦砾。里面有什么？哎呀，这个屋顶踩下去是这么软呐，看。而且这个的窗子为什么做这么小？这个建造本身很有问题。这个树呢就这样子很不留情的从这个屋子里面这样长出来，就住在这儿了。它变成了这里的新居民。哦，完全没有路哦。啊，小心啊，好痛哦，完全没有路哦，全部都青岛颓圮的房舍包围在层层树丛间，这让人不禁感叹天灾肆虐的可怕。游走的冤魂是否也正在暗夜里隐气呢？没什么路了耶，没有路了。
好，我们回头。整个参差败柳呢，把我们的去路给挡住了。小心，小心！哎，好。我们今天的搜寻过程其实充满了这个困难，因为整个植物呢，断枝残柳呢，一直阻挠我们去路。好，那没关系，我们在这边呢，还是要进行我们的这个浅层的感应。鬼村里的幽灵传说将会透过何种意念表达呢？超胆观众一一进入了感应状态。哦天啊，这个动作会让我想起，如果各位观众还记得呢，我曾经小品自己看过一次那个吊死鬼，我觉得他现在整个样子非常的像他，因为他的头呢斜了一边，然后被吊起来，身体这样子晃动。他晃得这么强烈是怎样？是痛苦的表情。各位观众，你们也许觉得他现在声音是非常的诡异，但是呢，刚才我们在车上的时候，他所打嗝所发出来的那个声音其实更恐怖，像是在尖叫的打嗝。十分，鬼村禁地的战力感应正式开始，哀嚎的声响回荡在山头，是怨灵靠近了吗？下一段节目为你解答。